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Stan 为了争夺 SM 娱乐的经营权与 Kakao 娱乐展开全面战的 HYBE 决定退出这场战乱将经营权让给 Kakao 娱乐我们先来看一下韩国媒体的独家报道 HYBE 已经决定退出这场争夺战将 SM 娱乐的经营权让给 Kakao 以换取经济利益双方将很快公布协议草案据了解 HYBE 所持有的 SM 娱乐的 15.78% 的股份具体处理方案将不会包括在这次公布的草案中也就是说以后可能会有以下两种可能性一 Kakao 收购 HYBE 持有的 SM 娱乐股份二 HYBE 就这样成为 SM 娱乐的第二大股东未来在 Kakao 与 SM 的合并或者上市过程中处理掉股份目前 Kakao与 Kakao 娱乐持有的 SM 娱乐股份为 4.91%， 如果公开收购成功进行的话，就能将持有的股份提高到 39.91%。而这次两家公司联手的话 ，Kakao 可以获得 SM 娱乐的经营权 ，HYBE 则是可以透过事业合作方案获益，所以算是两全其美的合作。不过，虽然因为 HYBE 与 Kakao 的联手，这场争夺战已经接近尾声了，但是仍然有部分网友们担心，前 SM 尹素满会强力反对两家公司的合作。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因为尹素满的贪欲，股份都被抢走也被退出 SM 变成 SM 员工们最希望的结果了期待 SM 3.0 结果成为 SM 粉丝们 HYBE 粉丝们都希望的快乐结尾现在看留言就知道两家公司将不会扯上关系是多么幸运的事情连个钱都没有的乞丐们整天在网上造谣哪家公司吃哪家公司的话会怎样疯子们真的实在太多了所以说两边都不是什么好人除了利益其他什么都不考虑对于 HYBE 退出 SM 娱乐将会成为 Kakao 娱乐的子公司大家觉得怎么样呢下个休息室酒驾后在法庭苦诉自己生活困难的 Kim Tae-rong 最近在 IG 上传了很像是在连锁咖啡厅打工的照片虽然照片中没有任何说明但是很多网友们认为是为了证明自己生活困难刻意拍的照片但是今天该连锁咖啡的有关人士对媒体表示根据京畿道分店店长的通知我们得知该店的工读生是 Kim Tae-rong 的朋友但是 Kim Tae-rong 没有在那里正式工作过而那位朋友也是在去年9月就辞职了不知道这些照片是怎么拍的目前正在确认中也就是说 Kim Tae-rong并没有在该连锁咖啡厅工作过的事实哇太丢脸了大方为什么偏偏去了连锁咖啡厅而被打脸呢跟律师都没商量后就上传了吧如果想要炒话题为生活困难的少女家长的话最起码不该要真正体验一个月吗就闭上嘴假装反省过一阵子后悄悄回来的方法也很多那些酒驾的家伙们不都回来了吗他为什么要这样真的看起来很笨生活真正辛苦的话赶紧卖掉房子跟车吧对于连锁咖啡厅的回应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三月女团品牌形象排行榜30位 Alice 29位 Yes ID 28位 EJ 27位 Woo 26位 Rocket Punch25位 Dreamcatcher 24位 Kepler 23位 Kirsty 22位 Lady Squad 21位 Bling Bling20位意大利丑女19位 April 18位 Promise Night 17位 Mamamoo16位 Mix15位 Signature 14位 A Pink 13位 Stacy 12位 Oh My Girl 11位 Red Velvet
十位乌鸡村牛。九位 ESPA， 八位 The Serapin， 七位 소녀시대， 六位 TWICE， 五位 여자아이들。四位 IVE， 三位 HIKI， 二位 BLACKPINK， 三位女团排行一位是 NewJeans， 最多相关关键词是广告代言、 PVBOARD、 OMG、 飞奔、选定、证明。正负评分析结果，正面评价占 90.36%。